位好，欢迎加入2021年最后一天的大爱十点新闻，我是林国昕。首先带您看到，南韩前总统朴槿惠因为贪污等多项的案件入狱，被关了4年多时间。最新消息是他正式呢获得特赦出狱了。画面中看到朴槿惠一身深色打扮，由女警搀扶下走出来，马路上大批的民众等着迎接他。朴槿惠服刑了4年9个月之后，成为南韩入狱时间最长的前总统。获得特赦当天，朴槿惠曾经向现任总统文在寅呢表达谢意。特斯拉电动车的驾驶要注意了，因为摄影机还有引擎盖等问题，特斯拉召回将近50辆车款。那么出厂年份在2014年到2021年之间，这数量几乎是等于呢特斯拉去年的交车数量。美国公路交通安全管理局表示，特斯拉 Model 3后视摄影机恐怕会发生故障，导致车祸风险大增，召回35万辆的车款。此外 ，Model S 呢，引擎盖有问题，召回11万多辆车。还好目前没有传出有关车祸的事故。北半球这几天真的都偏冷，那么有艘运送汽车的货轮从日韩开往俄罗斯的途中遇上极端的恶劣天气，整艘船上头的汽车呢罩上了冰霜，好像大冰棒。Лакокрасочное покрытие по-любому пострадает, дворники отвалятся, 100% стекло лобовое может треснуть, если на нем уже были какие-то повреждения。一排排的汽车全被冰雪挤冻起来。船长表示，大风浪打到车辆上头，没有多久就结冰了。这艘船停在俄罗斯远东地区的海森威港口。那么当地气象预报显示，低温可能会来到摄氏-43度左右，比往年的平均值大约是低了7度。在奥密克戎变异株持续的扩散以及威胁全球之下，以色列这个国家领先全球，正式批准免疫低下的族群来接种第四剂的疫苗。היום אישרתי את מתן החיסון הרביעי למדוכאי חיסון, חולים עם מחלות וטיפולים שפוגעים ביעילות מערכת החיסון, ואת זה עשיתי לאור עבודות מחקריות שמראות את התועלת.以色列卫生部表示，还没有准许全民打第四剂疫苗。那么现在呢，只允许因为癌症治疗、器官移植以及慢性疾病患者来开打。在此同时，辉瑞口服药首批20000颗也在30号这天呢空运到了以色列，让以色列成为第一个拿到新冠口服药的国家之一。焦点回到台湾，今天是元旦连续假期的第一天，市区还有国道部分路段都是红爆还有涌塞的车潮，像是国一呢湖口到竹北路段，还有国三大溪到龙潭、莺歌到龙潭等系统呢时速都不到40公里，国五一早呢更是塞爆了。高工局就预估到了下午3点之前，国道涌塞的状况才会缓解，也请用路人要留意高承载管制还有匝道封闭的时间。首先，在北部地区，国五南向南港系统至头城路段会从早上开始即将出现车多情形，那会一直持续到下午4点才会逐渐疏解。另外，在国一北向圆山至大华系统以及国一南向杨梅至新竹路段，会从早上7点开始出现车多拥塞，一直到下午3点才会逐渐疏解。在国三南向土城至关西路段，则是从早上8点开始。会一直出现车多情形，直到中午12点1点之后才会慢慢的疏解。国内疫情又出现了转折，昨天呢，北部有一间防疫旅馆传出有3例确诊，而且境外移入一口气还新增了24例，创今年的新高。因为国际间的疫情相当严重，指挥中心坦言，边际防疫压力呢会越来越大。台北市防疫旅馆又出现3人确诊，按17058从中国深圳回台，防疫旅馆隔离结束通过检验，却在居家隔离期间采检确诊，验2次 CT 值都只有20几，扩大框列采检，再揪出2名住在不同层楼的确诊者 ，CT 值也都偏低，目前全栋防疫旅馆净空，要等待基因定序结果才能确定是不是群聚感染。12月24号到12月29号。中间入住的民众，我们全部把它列为居家隔离，现在已经移到集中检疫所。其他居检者，我们全部都移到其他的防疫旅馆。明天我们会会同专家到旅馆调查整个空调设备跟做环境的采检，那视调查结果会强化后续的防治措施。防
一刻不可松懈，境外移入个案屡屡创新高，统计九月到十一月平均是170例，但这个月暴增到300以上，显示国际疫情严峻。边境检疫或者我们防疫机人车队、防疫旅馆里面集中检疫所，这压力都非常的大，这一关我们一定要把它守好。台湾光是境外移入感染 Omicron 的个案已经累积到58例，呼吁民众尽快接种疫苗，极力补强防护网。大新闻谢云山、李明华台北报道。医药话题，说到乳癌，您可能第一个直觉呢，都会觉得患者应该都是女性。不过在台中有一名老先生呢，他的乳房突然出现了硬块，就医检查之后确诊呢，他得到乳癌。医师就表示，男性罹患乳癌呢，跟雌激素大有关联。它看起来就是，不规则型，然后显得，生长的是比较杂乱的。超音波检查，肿瘤外观不规则，经过电脑断层和切片，最后确诊乳癌。这是一名75岁的老先生，还是不太能够接受，就是我是男生，怎么会得到乳癌？乳癌不是女性的专利，只是男性得到的几率低，是女性的2%，而且年龄分布在60到70岁族群。听到很惊讶吗？男性好像没有什么胸部啊，平常洗澡就会稍微观察一下。男性跟女性乳癌患者临床表现主要共同特征是无痛的肿块。肿块，然后这些可能的一些分泌物，那包括我们最担心的就是出血性的一些分泌物。那乳房的变形，包括提到就是一些可能一些脱屑的现象，这些其实都是类似的。至于男性乳癌的成因，主要跟雌激素有关。在65岁过后，他的雄性激素减少之后，那身体里面相对的这个女性的激素比例会增加，男性乳癌的这个产生的这个机会会升高。医师提醒，洗澡时观察乳房外观，发现变形、凹陷，会有分泌物，甚至出血、皮肤红疹、脱屑，都要进一步就医检查。大爱新闻黄子玲、王光辉台中报道。画面中这款电动机车呢，最近在市场需求上非常受到青睐。环保署就预告了，明年开始，民众淘汰老旧机车的话，可以领2000元的补助款。那么，如果是换购电动机车，还会获得减碳凭证。那么，这张凭证呢，可以转卖给有需要的大型开发业者，来换呢温室气体的排放。只是一张凭证才卖1000块钱而已，这个诱因呢，可能不够大。停在路边啊，其实很多人都会怕说，自己车子那么漂亮，怕刮伤之类的。这台的话，其实刮伤它不会那么的明显。环保车壳加大置物空间，电动机车买气夯，尤其北北桃三线市加码补助，各分店每月销量逼近150台。虽然明年的补助已经确定有公告，环保局的部分会少3000块的补助，但以目前市场的情况上来讲的话，其实销量并没有太大的影响。对，因为政府的8000块的加码补助还在。电动机车补助多，吸引民众购买。在我旁边的这些呢，都是这两天准备要交车的。而环保署也加码预告，明年起只要民众把老旧机车汰换成电动机车，就能拿到电子减碳凭证，上平台交易碳权。汰换电动机车每年能减碳2.3公吨，并记录在减碳凭证上，民众可以转卖给计划开发的大型科学园区，抵换温室气体排放，让业者通过环评。以今年为例，通过环评的竹科、南科就必须折抵60万公吨的温室气体。如果没有政府的这个部分的鼓吹，可能这个一台电动车可能只有大概200块的碳权交易的费用而已，所以对消费者会变得是无感。并不是很明确的知道说这整个使用的规则，甚至于说他对用这个碳权，他对这个环境帮助有多大，也不知道。环保署表示，已经和开发单位沟通，交易凭证的价格每张至少要1000元，但民众买不买单？1000块哦，那可能应该没有，因为电动机车就是一台都要8万9万。因为它是一个月好像最基本就是399了，可是如果依照它的里程数跟我的油价的话，我可能会要用到月租费999的了。卖掉凭证能拿1000元，对民众来说，这样的加码补助吸引力不大。加上交易后变相帮助开发业者通过环评，专家忧心恐怕衍生更大的环境问题。台新闻高林徐英豪台北报道。
再多16个小时就要跨年了。回顾今年台湾发生的重大意外，其中呢大部分都属于交通意外。大家印象最深刻的应该是台铁太鲁阁号的出轨意外。告别2021，我们希望从过去的事故当中汲取教训。这些冰碗，它有一些都是有肋骨骨折、气血胸，那甚至很多都有大腿骨骨折的。很多单位都来给我们关心，我们这个是一个有爱的社会，真的让我们深深的感受到。长度跟螺丝的直径，另外一边是螺丝两个。那所有的 J 型钩都会固定在这个骨架的这个材质上，好，来确保它的拉力是符合标准。24号机两架碰撞。好的。起来了。目视有座椅弹出，飞机。两架相撞的飞机以及人员随即下坠。尽速厘清事故的调查，而且在弹射的座椅的部分呢，立即来进行换装。大体小心。好，慢慢来。来，高度住。有一个呼吸那个，我们先救出去。OK。24、25、26、27、28。因为欧卡太多了，很多都被受困的，可以救火的先拔出来。我是坐在外面的椅子，对，靠走道，然后我有被甩到地上。所有的工程督工人员都要配发这个无线电的这个设施，一有状况立即通报并紧急。哪位先生来无啦？没事，紧急的没关系。楼梯只有一步，而且他没有人管理。这些所有权人呢，我们也会提高他的罚则，来要求他们来成立相关的管理委员会。这里是凤山的社会住宅，室内就有25坪，3房2厅，不仅有基本的装潢，连家具家电都是一应俱全。不是每户里面都有老人家什么的，所以我们按照他的个体的需求来帮他做媒合。必须是从由上往下逐层的来一个拆除，会在整个这些挑高楼层里面，都用 H 型钢来做一个支撑。足艰苦的啊，因为 H 型钢我厝边隔壁我才住上久的。最近有好几个国家，像是菲律宾、马来西亚还有美国，都遭到天灾的侵袭，不少人呢无家可归。上人岁末行脚昨天到高雄的冈山置业园区，看到志工正在赶制毛毯要援助国际，希望可以及时送到灾民的手中。另外，台南的环保志工以及幼儿园的小朋友们，都为了疫苗共善，发挥了自己的力量。我是为感谢你，我爱你。台南大安幼儿园小朋友唱作俱佳，小小年纪慕心慕爱。是公善的，你看我们的菜美不美？很漂亮，很美，跟你一样美。冰秋秋，来叫冰秋，冰秋淋淋，来叫淋淋。讲喇叭要小心哦，要不然会掉牙齿哦。还要继续再接再厉哈！这环保路走路，身体路健康。85岁的杜后膀胱癌开刀，需背尿袋，无法穿铁衣，导致驼背。他把推车当拐杖，做环保30年如一日。啊，感谢你讲，你做这样慷慨来给我做，我较安心。真感恩你呢，师傅讲要做环保，啊，恁就才甲我响应，啊，做干呢，啊，拢。大家有欢喜无？我只通做啥好？
有通做就好，但是身体爱顾好好啊，吼。那要出来就无会费嘛，恁就爱去冈山区园区忙着赶制赈灾毛毯。他那即马伫高雄，伫咧赶工，就是较紧存，要紧送出去。也那是上万的，我都甲因讲，用航空、用飞机较紧，因为遐真寒。伫遮伫咧赶工，成品紧出去，唔是咧卖，是赶紧送互因。遐个灾区的灾民，会当得到讲哦，远远的台湾呐，遐尼关心因。宝特瓶制作毛毯赈灾，志工援助国际也守护大地。大爱新闻，许文玲、陈立伟，高雄、台南综合报道。在台南的归仁区，这一位环保志工的陈许玉蕊，因为看大爱台认识了上人，从十年前开始，他带着儿子到环保站做环保。他的儿子呢，因为有智能障碍，动作比较缓慢。不过在母亲还有志工的引导下，也能为守护大地来尽一份心力。每个宝特瓶都是宝，志工用心清洁。另外，这位默默在做的年轻人，动作虽慢，却很确实完成每个步骤。志工对他特别有耐心，要一字一字的跟他讲，感恩上人。我儿子因为智能有障碍哦，爱人家来接触人群哦，安尼较好啦，所以我就带伊来啊。儿子从小因癫痫伤及脑部，有智能障碍。陈许玉蕊用心照顾他，更带着他来贡献良能。我是看大爱台哦，阿听上讲，讲吼爱用鼓掌的双手啊来做环保。母子在归仁环保站做环保十年，志工像是家人。十年前跟十年后真的有进步了，以前我都不会，只有这样看着我就走了。现在我跟他讲什么，我都会了。他是大爱台跟上人的粉丝，他都一定要看大爱台。扫涂骹扫个真清气哦，志远，他呢嘛真高啊，你看吼、哦。伊嘛是安尼正定着安尼坐伫个遐，而且呢，他拄好看到伊个影像啦，嘛伫遐扫涂骹，伊嘛真乖啊，这拢总是用爱来陪伴伊。憨儿也能奉献，植福田的双手动作虽慢，却是守护大地的涓涓细流。大爱新闻台南综合报道。来关心我们的土地，有一份呢统计数据显示，台湾农地有80万公顷。不过专家正式盘点之后呢，当前正在耕作的土地面积大约呢只有55万公顷而已。那么另外三成的农地都荒废吗？这答案可能不一定了，因为有工厂入侵了农地，而有些地方土壤已经质变了，不再适合种植。系列报道带您一起来关心。我们整个的部落家园被摧毁，在身上的田区啊都被冲蚀掉、流失掉，所以我们不得已就是要移住。洪流滚滚，然后都是灰黑色的沙石、岩石，拼命的往海边堆。家园变色，部落迁移，原乡传统和做台湾梨也需要重新找寻应许之地。现在就是下大雨就淹水，所以第一个你可能要耐淹，水退了之后你还活着。有一个很大的差异，就是我们在山上的时候其实不用特别去灌溉，但是在平地的时候一定要灌溉。我们会面临越来越少的水源涵养，到底我们的护国神山口袋还有多少容量去装这个水？有一些还残存一些盐分地，受地下水影响。在这边有土豪之称的国宝级人物郭鸿玉，倾其一生调查国土，耗费整整30年盘点全台土质。
代表的是方圆五公里之内的土壤资料，踏遍全台各地农业区所带回来的样本，全台湾土壤的秘密就在这里。土壤样本进行物理和化学性分析，建构剖面图、酸碱值、保肥力，再加上航照图纵观作物分布。郭宏玉亲眼见证国土变化，农耕地缩水。因为水利设施不能保护它嘛，这个就算是土壤退化。你这个陆地泡在水里面当中的时候，甚至地下水呢也会盐化，那因此它就不利于做农业用途。这种盐化的现象，其实在江南地区的沿海，其实是越来越是一个不好的一个现象。弄不牢哦。今年春夏遭逢百年大旱，天上无雨，地下无水。如果当年度它的降雨量比较少，我们可能地下水位就会降比较低，啊，农民就会比较抽不到水。老实讲，连草都长得不好，土壤的状况条件都很不好，会比较晚收成，因为我们都没有喷落叶剂啊。青农返乡，新观念颠覆老农做法。高宗茂弃作数十公顷农地，横跨四个乡镇。每块田的状况都不一样。这里是高铁跟78的交界处啦，地层下陷是比较严重的地方。它现在比较沙子啊，保水的能力比较不好。所以它在种植一些包含水稻、大豆的时候，你看它就会石株长得比较不好。为了减缓地层下陷，不要再超抽地下水，原本这块土地是转作旱作，但是在补助停止之后呢，现在在云林土库的高铁沿线又开始种植水稻。这个今麦都爱雨季了，因为它讲对于高铁啦。高铁啊，这一道工，那个有叫烂尾了，啊，这修理要清气啦。设置一个警戒值，警戒值啊，就是当它平整度到一个到达这个控制点的时候，我们就要开始做补强。治水的问题根本不在工程技术，在国土规划。台湾的天灾呢是复合型的，强降雨、土石流、地震交互发生。经济挂帅难免，大家都会敷衍了事，想说啊这边要怎么做，可是你忽略掉另外一边怎么做。大地质变难以复原，影响的又岂只是眼前的灾害，未来的粮食命脉也备受威胁。足球巨星梅西，他的故乡在阿根廷，有艺术家就在梅西的家乡创作了大幅的肖像画，象征阿根廷之光。新闻最后一起来欣赏，也感谢您对大爱新闻的支持，我们再会。